今天我回来就是说，我从娘家回来，咱不是有50万的存款吗？干脆给我弟买套房子。你弟买房子？对呀、啊。你弟看上多少钱房子？县城50万的房子，准备结婚当婚房。哎，刚好，哎妈，再给我拿30万啊！我弟还要个车，50万的房子，30万的车，没有能力买吗？我们家没钱，反正今天从娘家回来，意思就是咱们家必须得拿点钱。那我爸给你不能白干吧？没钱没钱。咱俩结婚已经8年了，我给你买什么？没这8年也没发财。哎呦！我不要钱，要啥？哎呦！咱们俩不是才到50万？那50万拿出来给我弟弟买套房子，另外咱爸妈再拿30万给我弟弟买个车。知道吧，这钱是一分钱都不能少。钱可以，钱可以。你娶我就得管我娘家人呀，我弟结婚肯定得多拿钱。不拿钱我弟怎么娶媳妇儿吗？这人说话就是，你可以挣钱，人家你结婚了，他怎么办？不能拿点钱？我弟弟现在找了个对象，这挣的还不够花呀。咱们要多拿点钱。你看我爸妈还要办酒席，还要付彩礼3金，咱们就把车跟房子买下来，结婚就很快了。再说了，现在我弟要是结婚了，将来我的天，你孙子上学，你孙子将来娶媳妇儿，我弟肯定也会管的。一家人要互相帮忙。我们大户指望，你不指望也得拿钱，知道吧？那你让我爸妈怎么办？他们都快60了，现在一套房50万也买不起，存的那点钱也是只够养老。反正我不管啊，你必须得拿钱，一分钱都不能少。80万，让咱爸妈准备开始，咱俩的50万全部拿出来。我不管啊，反正你得给我弟买房，县城50万的房子都看好了。咱们俩现在不是有50万存款，你不是一直想买房吗？我替你做决定了，买房给我弟买，咱就不要买了。咱俩在农村老家住着，不是花费也低吗？你看咱们自己种菜，一年四季的菜都吃不完，房前屋后都种了这么多菜，前面还有两个小菜园子，这个和这个，生活成本多低啊，干嘛要去城里凑热闹？但是毕竟他是你弟弟，不是我弟弟啊。你看我现在有儿子有女儿，上有老下有小，家庭负担这么重，有点存款怎么了？有点存款也是为了扛风险嘛，没有钱干啥事都干不了，谁家还没点存款？等咱有困难了，我弟也会帮咱的。现在先拿出来给他先买房子，他能帮了再说吧。你不要这么过分，我也不指望他帮我，我就做不了主了吗？咱们家的事情我还真做主了，咱们的50万我做主了，夫妻共同财产不是你说了算。那这时候你给我提共同财产，肯定的呀。我的天哪，你看那彩虹像一个银河一样落到地上，你看落到下面。是的，这个地方有个彩虹落到下面了，你看那里也是彩虹。是的，今天的天气不错啊，这一个光圈的彩虹，你就不要扫我兴了啊，雨后彩虹多漂亮。我告诉你，我弟这个房子是必须得买，另外让咱爸妈拿30万再给我弟买个车。我弟家的对象的要求就是结婚得有房有车，车都看好了，一步到位，买个30万的车。房子呢就是县城的房子，想全款买，不想背房贷有压力。反正你娶了我也得管我弟弟，这个事情你跑不了的。我娶了你，但是我不会管你弟弟。那我们家的事就是你的事，你的事。看我儿子多活泼可爱，看我儿子可爱不可爱。咱现在是有儿有女，还有点存款，这个存款对于我来说也没啥意义嘛，反正就是一个数字存着，还不如拿来给我弟娶媳妇儿。我弟现在更需要，哪里需要给哪里。别的不说了，给我弟50万买套房子，30万买辆车。